张真，说点什么？在这个世界上，人活着最重要。你去死吧！喝醉了的张小晨。你现在就很快。你这个醉翁。醉翁之意不在酒。这个醉汉。醉翁。被王传君灌醉的人。唱歌。哇，你好妩媚啊，刚才说的。妩媚不是诡异吗？有点像日本的日记。你说什么？像日本的日记。帮我坐上。坐上。我让你忍不了啊。你这灯怎么这么亮啊？对呀、啊，算了，醉汉醉汉，别惹醉汉。黑头中的黄牛。哎，没拍到，再来。小白。你看没广告？我幻想自己在海飞机上。以前我的头发跟你一样，自从用了某某某洗发水。放没广告？哇，这个国语啊，大叔。哇，你头发真好哎。是。以前我头发可胖，毛胖了。以前我的头发跟你一样。拍自己啊！我看不到啊！我把你看上面。你挡镜头了。Sorry。哎。你俩是一对，俩亲一个。俩亲一个。黄金圣斗士。我。哇。这样。我酒气，醉酒的张小晨。好亮，好亮。对啊，好亮啊！你这个怎么那么亮？哎，那我还有